像这样的小型的这个飞机啊，在清迈这个上空已经有好多架次了，估计也是在视察现在清迈的洪水的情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生活在泰国清迈的 Tank Yu。这期视频还是紧急的事情，因为清迈这边经历了上次9月25号、26号的那个洪水之后啊，我们自己以为这个洪水的情况可能对清迈影响已经不大了，然后没想到啊，你看，虽然现在是大晴天的，而且这个晴天已经2、3天了都没有下雨。但是从昨天开始，应该严格意义上来说，应该是从10月3号前天开始，清迈这边的政府一直发布的通知说，第2轮的洪水又要开始了。然后今天是10月5号，然后我收到物业的消息说，大家做好准备，把自己家里面那个贵重的物品要挪到高处。然后我想了想，好像事态又有点紧张了，因为你看，因为我们的概念里面，这么强烈的太阳已经有好几天了，应该不会再有洪水发生了吧？但是不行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从昨天下午开始，10月4号下午，又发布通知了。现在平和的水位啊，已经超过了这个历史记录了。然后我又在刚刚接到了物业的那个消息，说大家可以来领取沙袋了。那我现在在物业这边的办公室领取了我们家的沙袋，然后做好准备吧，因为我看小区的很多车辆也已经开始不停在小区自己的车位里面了，停在小区公共位置，这些位置的地势都会比较高一点。然后正如我视频刚开始放的，我们今天上午其实准备去杭东的，然后没想到，去杭东的路啊，全已经被水已经淹掉了。没办法，我们就是取消计划了，还是老老实实的待在家里。现在呢，给大家的建议就是，最近这段时间啊，还是不要来清迈了。这里的水啊，也不像大家所说看天气预报就能看得出来的。虽然这个天气预报每天播报都没有下雨，但是上游的水位一直在持续的增长，这边的水坝的压力也非常大，一直在泄洪。所以清迈，尤其是长康路那一边，然后还有沿着平和的那几个区域都已经被洪水淹掉了。此时此刻啊，已经全部被淹掉了，而且比上个月9月25、6号的时候更加的厉害。今天晚上做好准备吧。好了，我现在赶紧倒车，把车倒在他们后面这个位置，还在分发的这个沙子，我现在去把它装起来，拿到家里面摆好。我已经拿好了，这里边有个13、14袋的沙袋，应该也差不多了。其实啊，在这个礼拜周中的时候，蛮有意思的，物业还给我们发消息。我先开车啊，太热了。物业给我们发消息说那个，洪水不是退了嘛？上次那个9月25、6号那个洪水退了嘛？然后他说你们不用担心，然后会在周末会由专门的环卫公司会来把这个旧沙袋收走的。没过1、2天，物业又发消息了，说大家这次的洪水还会再来一波，然后大家来物业这边领沙袋。也请大家把贵重的东西搬到2楼。看起来这一波今天晚上还会有很大的一个洪水的情况，好吧？那我回去又开始摆起来了。本来还准备要那个给环卫公司给撤掉了，撤不了。之前很多朋友说我这个摆沙袋的方法不对啊，确实是也没有经验，在这方面没有经验，我就领了多少袋，就是摆来随意摆了一下，就是摆好之后啊，这个水还是会倒灌进我们这个车库里面。今天呢又领了13、14袋，我再把它垒的稍微高一点。我看我们邻居家对面啊，这样子，对吧？这种油布再这么一遮，会好很多。然后今天早上啊，我已经在各个平台接到了很多私信，有朋友非常关心这个清迈的情况，也比较
担心我们家这个会不会被洪水再次这样子的淹没，也询问了一下有没有那个受到影响。在这里啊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的关心啊，目前为止这里还好，目前为止都是还好。如果有计划来清迈的朋友，我建议啊，最近几天还是不要来了，看能不能就是把这个出行的计划往后挪一挪，对吧？我这边给大家的建议就是，现在真的清迈还是比较严峻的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整个行程往后拖吧，或者最近这段时间还是取消掉，等到后面这边完全 OK 了再过来，好吧？我现在也赶紧摆沙袋了。朋友们，摆的差不多了，怎么样？这次还可以吗？我自认为还可以。我就把这个油布啊铺在下面，等会这个再把油布这样翻过去，对吧？翻过去的话，就应该就好一点了。这样子的水的话也不会冲到沙袋，全部被这个油布啊挡在外面。然后尤其是这个角落上的，给它多弄了一点。然后那边还有2个沙袋。我就准备挡在这个垃圾桶这里，因为这个垃圾桶下面也有缝隙的嘛，就水的话还是会流进去。等会就再把这个弄一下就好了。朋友们，怎么说啊？摆了2层，比上次多1层。然后你看，油布也全部弄好了啊，油布弄好，垃圾箱旁边也弄了2个。哎呦，不是我说啥啊？大家看我现在累得要命，你看，我给你看远处啊，他们在干嘛？啊，烧烤派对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大家这边也已经摆好了沙袋，这一幕看到没有？啊，真会享受，夕阳下，对吧？然后还摆着烧烤，也一点没有这个洪水来的这个紧张感，太有意思了。哎呀，希望今天一切平安吧。邻居家，他们在已经叠沙袋了，大卡车来的沙袋，这次厉害了呀！然后我们对面的邻居家好像在做那个水泵，也是担心这个水啊倒流到自己的院子里面。然后我在那个群里面也看到了，现在清迈好像水务局发通知了，这个通知说已经停水了，但是目前还不知道，因为每家人家像这种别墅的地方，它的地下都有个水箱，这个水箱可以坚持2到3天。我也不知道现在有没有停水，我刚刚给物业也发了消息。这次的阵仗感觉比9月底那个还要厉害哦，大家都在紧锣密鼓的开始做那个防汛的准备。我刚刚问了一下邻居啊，问了一下小区里面有没有停水，他说还没有停水，这样还放心一点。因为刚刚在那个群里面，有些地区已经开始停水了。哎，我们也做好准备吧，现在备一点水，因为我们的水箱基本上能够2到3天，但是水务局发的通知说，完全这次洪水结束可能还是需要4到5天的时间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刚刚还在和邻居聊啊，说问他有没有断水，他跟我说没有断水。然后过了5分钟，他来摁我家门铃了，说现在已经好像停水了。然后我就自己走出来，走到小区的门口这边711看看还能不能买点水什么的。其实家里还有啊，但是我看那个通知啊，通知说这次的洪水啊，可能要到4到5天左右时间才能退下去。哎呦，那有点担心啊。虽然家里的水箱还能供个2到3天啊，然后饮用水也还备着，哎，然后呢，心里还是有点没底。我现在来到了小区门口这个 PTT 加油站的711，来看看还能不能买到水啊，再买点吃的吧。虽然吃的水啊什么家里都还有，都备着，但是看看现在还能出来的情况下，先再备一点。哎，我后来看到，你看我身后711的供货车还在，心里有底了啊。进去看一看。
拿个篮子到后面。哎呦，饮料多嘞还啊！没水嘛，饮料也可以买一点，对吧？水还有。大家看啊，水是有的，牛奶也是有的，但是这些熟食区啊都已经空掉了。先拿点水吧。哦，这里还有一点，买一点这个吧。朋友们，大包、小包都装了水，回去吧。里面超市里面啊，这些东西还是蛮充足的，没有说是食物紧缺，然后水也紧缺，没有啊，都可以买得到。而且我在看，虽然货柜上有一些熟食都没有了，但是现在正在进货，吃和喝上面不愁，还好这个西尔就在小区的门口，回去了。哇，水已经到我脚上了，水还是很深的。朋友们，我坐上摩托车了，正好在回去的路上，有位小姐姐，泰国小姐姐说可以载我一程，问我是不是2期的，我说是的。哎呀，太幸运了。